哎，怎么办公室都是暗的啊？哎，怎么只有直播间是亮的？看一下，他们在干嘛？上班睡觉。干嘛啊？老板今天又不在啊，我们不能睡觉吗？不然你自己来睡看看，这床超舒服的。好像也是。那过1个小时哦，来叫我吧。吵死了，外面都听得到你打呼的声音哎，叫不醒哎。换上班尼斯的呼噜型止鼾枕，可以有效防止打呼。真的不打呼嘞，好猛哦！7 hours later， 哇塞，他都要下班了，你还在里面睡啊？睡死了。那你今天就睡公司吧。